大家好，我是老罗。对于给自己家搞装修的朋友们来说呢，斜切锯可以说是必不可少的工具，尤其是你在做地板呀，或者天花板线呀，或者踢脚线的时候，这个锯可以帮助你切到你所需要的角度。记得9个月前呢，我和大家分享过斜切锯的种类以及它们的适用场景。今天呢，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斜切锯的使用方法以及它的安全注意事项。我们在使用斜切锯处理材料的时候呢，一定不可以像刚才这个镜头，刚才那个镜头太危险了，我都看不下去了。刚才的那个错误示范里边，至少有5个地方没有做对，或者说呢，至少有5处做得非常欠妥。但具体这5个地方在哪儿呢？我现在先卖个关子。不过我相信，当你在看完今天的分享以后呢，你可以从刚才错误的示范里边找出至少5个地方没有做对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来开始讲一讲怎么样安全的使用斜切锯。首先呢，我们来了解一下斜切锯在什么情况下会以什么方式伤到你。其实斜切锯呢，很明显，当你下锯的时候呢，这个锯片在这儿，你其实可以很清楚的知道你的手应该是放在哪里，或者说你的手不应该放在哪里。如果你的手放在这个锯片能经过的位置，那你肯定会把手切到。所以现在市面上卖的斜切锯呢，它的台面两边呢都会有这么一个小的贴纸。这个贴纸的意思呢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的手在锯片和这个贴纸之间呢，相对来说是比较危险的了。其实，在使用斜切锯的时候呢，不管你是切直角还是切任何这种奇怪的角度的时候呢，你都应该在正式切割之前去想一想这个锯片会经过的位置。比如说，现在我是一个比较怪的这种角度吧，在做这个切割之前呢，一定要想好我是需要用哪只手来进行这个固定。然后呢，这个锯片经过的是什么位置？然后在正式切割之前呢，一定要先过一遍，来确保我的手确实不在这个锯片要经过的位置。其实，在使用斜切锯时候呢，电锯切手是一个很明显的安全隐患。斜切锯还有一个不明显的安全隐患，就是材料反弹。好了，从这个锯片呢，我们不难看出，这个斜切锯的锯片从现在这个角度是顺时针的转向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个锯片是往这个方向动的。这个锯片呢会抓住这个材料，把这个材料呢往这个方向推。这就是为什么在这块会有一个挡板，这个材料呢会紧紧的贴在这个挡板上。如果没有这个挡板的支撑，这个锯片抓住这个材料就会把它往这边扔。为什么我特别强调这一点呢？就是如果你有一个非常小的材料的时候，这个锯片呢很有可能抓住这块小材料，然后呢直接把它往里带。再强调一下，是因为这里没有任何支撑，所以说这个锯片有可能把这个材料往里带，然后这个速度是相当快的了，所以这个材料很有可能就直接往后这样飞出去了。还有一点值得提到的就是，当你在切这个材料的时候，一定要保证这个材料是紧紧的贴着这个挡板的，不能有任何这种距离。举个例子来说，当你在这种情况下切这个材料的时候，这个锯，因为它这个锯片是往这个方向转的，这个锯片抓住材料的时候，就会把这个材料往这边带，所以一定要保证这个材料紧紧的贴在这个挡板这块。关于材料反弹呢，还有一点想和大家分享的就是，如果你的锯有这种推拉功能的话，当你在处理一块比较宽的木头的时候，一定不要用这个推拉的模式去这样切割这块木头，一定要把它横过来这样切割。为什么原因呢？是因为当你把这个木头这样放在这儿的时候，这个锯片是往上这么转的。当这个锯片抓住很多的这个木头的时候呢，它很有可能把这个木头直接往上带，这样呢是很危险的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来着重讲一讲斜切锯的操作方法。当你在处理一块相对来说比较短的材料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直接把这个材料放在这儿，然后用手把这个材料固定住，然后呢就可以下锯。当然在进行这种操作的时候呢，你用来固定材料的这只手呢，一定要保证你是往这个方向，也就是说你是往这个斜切锯的挡板的这个方向在使力，而不是说往这个方向，往锯片这个方向使力。因为如果你在往锯片的这个方向使力的话呢，当这个材料锯断的时候呢，很有可能你会接着把这个材料推向这个锯片。还有一种方法呢，就是你可以把这个上面的挡板给拿掉，然后呢抓住这个后边，像这样。再有一种方法呢，就是你用一个木工夹子
把你的材料这样夹住，也是可以的。不过出于保险起见呢，即便是这个材料这边已经被夹住了，我还是习惯再放一只手。这样的话你等于有2个支撑点，一个是夹子，一个是这个手，然后呢就可以下锯。还有一种方法呢，就是利用你斜切锯自带的这个夹子，把它夹住。这种夹子呢，只是保证从上往下这个材料不会动。所以如果你想有更安全的方法呢，还可以再加一个木工夹子。这样的话呢，就是从上往下固定住，从前到后也固定住了。而且用一只手做支撑的时候呢，其实也需要考虑一下，就是哪边的这个材料比较长。比如说现在我需要在这边锯掉一小块，那很显然我可以用这个左手去把这个长的材料固定住，然后这样下锯。如果呢是在这边的话，我应该呢是用这个右手固定材料，然后下锯。下面这句话呢可能有点多此一举，不过我觉得呢还是提醒一下比较好。就是说，如果你在比如说右边你要支撑这个材料的话，刚才说了是用右手支撑，左手下锯。这种情况下一定不要说是用左手支撑，右手下锯，这样的话就比较傻了。当我们用斜切锯处理一根比较长的材料的时候，我们就有更多的地方需要考虑了。好了，现在呢，这根长的材料稳稳当当的放在我的斜切锯上，没有任何问题。但是大家现在试想一下，即便我现在是用手把一边的材料固定住，然后开始下锯的话，这种情况，当我从中间把这块长的材料切断的时候，因为这里没有一丁点的支撑，所以当材料被切断的时候，它就直接会这样翘起来。所以我们在用斜切锯处理一根比较长的材料的时候呢，最好的方法就是把这个长的材料的两边都垫上一些材料，这样的话呢，当这个长的材料被锯断的时候，它也不会这样翘起来了。这样就安全多了。然后当你在处理一些不是方方正正的材料的时候呢，比如说这根 quarter round， 在处理这种材料之前呢，要考虑好这根材料应该怎么着放在这个斜切锯上。这种材料因为它有一面是弧形的，所以说呢，你把它这样放在斜切锯上是可以的，因为这个平面都是紧紧的靠在这个挡板这块。然后呢，这种方向，如果你能保证不让它往前倾的话，让它直直贴在这个挡板这块，这种方式呢也是可以的。或者说呢，这种方式让它紧紧的贴在这个挡板这块，也是可以的。唯一不可取的呢，就是让这个弧形的这块在这个挡板和台面之间，像这样。所以换句话来说呢，就是当你在切一块材料的时候，一定要保证这个材料在这个台面和挡板之间呢，没有任何的这种晃动，这样就牢固多了。在使用斜切锯切材料之前呢，首先我们要保证我们的眼睛是被保护的，然后呢，就是我们的耳朵也是被保护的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戴上护目镜，然后呢，把这个耳朵也保护好。在下锯之前呢，我们首先要保证这个锯片的转速是在最高速。当这个锯片达到最高速的时候，我们才开始切割我们的材料。在这里呢，我想提到的一点就是，从刚才的切割示范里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我是先用锯把这个材料切断，然后呢，等这个锯片停止转动了以后，我才把这个锯恢复到它的原位。我这么做呢，完全是从安全的角度出发。养成这个习惯以后呢，就可以大大减少这个材料反弹的可能性。如果你的斜切锯有这种推拉的功能，在你下锯之前呢，要把这个锯头拉到最长，然后让锯片达到最高速，最后再下锯。
在使用斜切锯的时候呢，会产生很多的木屑和细尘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呢，先想好怎么样去有效的收集这些木屑和细尘。比方说，在你购买斜切锯的时候呢，它可能带了一个这种集尘的袋子，或者说呢，你有一个吸尘器，那么你可以像我现在一样接一根管子。接到这个吸尘器上面以后呢，我会给这台锯做一个专门集尘的这个罩子，这个罩子呢就能帮助我更有效的把这些木屑和细尘收集起来。既然聊到了木屑和细尘呢，如果你想知道吸尘器和集尘器有什么不一样，你可以从我的频道里找到一期专门分享吸尘器和集尘器的话题，希望能够帮到你。好了，如果你看到这里的话呢，相信你已经可以从一开始的那个错误示范里找出至少5件我做错的事情。关于斜切锯安全使用的话题呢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呢，欢迎给我留言，也希望你呢能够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老罗 ，See you next time。